台北捷运要来取消电子票证8折的优待，改做常客优待的回馈方案，也就是坐愈多就省愈多。若敬老卡、爱心卡甲移动卡是维持现有的优待无改变。这个新方案为2月初1开始来实施。 每入一届捷运票卡，拢是咧帮家己省钱。台北捷运路悠游卡，这电子票证拍8折的优惠，就要加入历史。新方案，坐愈多才会当省愈多。卡顺利每个月坐10届以下，真歹势，爱付原价。11次到20次有10%的现金回馈，等于是拍9折；21到30次是拍85折；31到40次是拍8折；41次到50是拍75折；51次以上就拍7折。 那依照它的搭乘金额跟回馈的比例，我们会计算出它这个月该给的回馈金，然后会在它每一个月第1天搭乘捷运经过闸门的时候，自动加值到它的票卡里面去。为了新方案上路，台北捷运特别1月份维持8折，但是嘛按照计出次数，搁再优惠。全新常客优惠适用的电子票证包括悠游卡、一卡通、爱金卡、甲万兴有钱卡。 2月初开始上路，但是敬老卡、爱心卡、移动卡是维持无变。我会多搭，只要有捷运的话，我就会搭。以捷运通勤的上班族，或者是学生来讲，每个月上课、上班日22天，往回就会当累积44次，常客优惠拍75折，其实比原本8折方案较好。另外，你若是距离较远的通勤族，捷运1280张电机票优惠无变，好好算看倒一个较省，会当帮你省钱。